几点了还睡？问了。嗯。我发工资了。3月8日发微博有错别字扣500，我发错一个字你们扣我500。把妇女写成腐女，您这一个字含金量可不低啊。我那不是没注意吗？打错一个字。4月2日演丧尸咬的主角扣300。开场不到6分钟就把主角给咬了，您让导演接下去怎么拍？行吧，这个我认。录制视频说家乡话扣200，什么时候？我怎么不记得？发布会中途拉屎扣250，什么屎这么值钱？颁奖典礼后台偷吃主办方2粒花生扣200，那花生放那不就是为了吃的吗？照你这么扣，我还剩几个钱啊？这写的是，我还倒欠公司2800。老板说，如果我到这儿的时候呢，你还没写，说明你昨晚熬夜了。艺人不注意身体管理，再扣200。正好给你凑个整，3000。霸王条款是吧？奴隶制社会都不敢压榨的这么狠。被压榨的只有你一个人呢，我可是拿你5%的提成，你欠公司3000块，我还得还公司150。我是倒什么血霉，带了你这么个艺人。我的合同还有多少年到期？49年。去年你签约公司的时候可是信誓旦旦地说要为公司穷尽一生才华，死而后已。我要提前解约。解吧，解约金20亿。我要反抗，我要直播，我要将他们这种剥削人的恶行公诸于众，我要让舆论为我撑腰，让广大粉丝为我声讨。这也太体面了吧，根本没法获得粉丝的同情。不行，我要搞得落魄一点。呀，就这个意思。今天给大家直播呢，是想公布一件事情。我知道，一旦我说出来，可能很多粉丝会对我失望，也可能造成无法挽回的后果。但是这一次我想清楚了，即便会遭受到冷眼和不公平的待遇，我也要遵从自己的内心。现在我要说，我紫色内裤是不是落你这儿了？大哥，你这是现在干嘛？解约火一把了吗？谢谢，谢谢大家，你们的支持是我最大的动力。你怎么又起来了？蹭热度是不是？你慢慢。谢谢啊，哎，你让我走。先出去，先出去，行吧，好，出去，出去。趁现在人多，我要公布一件事情，就是，怎么卡了？你到底要干嘛？我不小心踢到网线了。
喂，明天来公司一趟。糟了，本来想先斩后奏，结果怎么了？脸色这么差？甭提了，我昨晚做了一宿的噩梦，梦见手机一直在响。你手机确实一直在响，不至于吧？万里局气得一宿都没睡。你平常不都喜欢拿着手机睡觉吗？怎么昨天扔了下充电了？别提了，我闯大祸了。怎么了？我不是想跟公司解约吗？但我不敢开口，所以我就想着直播能够寻求点舆论话题，通过粉丝给公司施压，最后成功脱身。没想到我都还没说到正题呢，我就忘了先给踢了。耶、yeah ，这都是次要的，最主要的是公司现在已经察觉到我要解约的意思，给我打了电话，约我今天找他们谈话。反正你也不火，他留着你不也没用吗？那你什么意思？没事儿，今天是周末，哥陪你一块去，还能给你壮壮胆。再说了，人家培养你那么久，你出点钱也是合理的，是不是？实在不行，哥帮你出点。好啊，20亿，多少？20亿，20亿。金哥一句劝，别捡了，好死不如赖活着。哎，干嘛？别走啊！回来，你不是说要帮我赔钱的吗？不是说要帮我解约的吗？嗯，想走？没那么容易，我跟你说。不是，你看你手机，7万多块钱。我不需要看，你今天必须给我把这事给说清楚，给我把20亿赔了。我没骗你，我跟你说了。哎，走开！为什么面前找那么多粉丝 ？CP 粉？什么是 CP 粉？哥，这是我朋友，这个。你还叫他啥？哥啊。他以前也是我们公司艺人。你们公司艺人？他那艺人怎么来听他玩啊？不会跟你一样签了5、6年的合约，到期就来这养老了呀？什么呀？人家才30多岁。30多岁？看不出来啊。前两年走老干部人设，走火入魔了，怎么都出不来。哟，这么早就采购啊？老板说了，今天有喜事要庆祝，让我多备点菜，早点准备。我先走了啊。喜事？他不会也是你们公司艺人吧？对呀、啊，以前也是艺人。他也是艺人，做什么？特型还是喜剧？别瞎说，人家以前也是小鲜肉呢。这都堕落成这样了，哎，你们艺人不都讲究形象管理吗？就管理成这样了。他以前是做吃播的，走吃不胖人设，结果吃胖了。你别笑了，就知道人家有多努力了。哎，你们老板不会也是艺人转行吧？被你说中了，还真不是。他是专业的，他以前是干车床的。行，大老板他答应就行，不管他什么出身。哦，对，我之前见的那个，就那个娘，哇，经纪人吧。他以前是卖保险的。犹豫的步伐，方向感偏差，回答梦还坚持吗？累吗？我开始想他，思念在嘈杂，回答